哈利路亚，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10月29日避难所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诗篇46篇1节。神是我们的避难所，是我们的力量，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信主与没有信主的人活着最大的差别，就是信主的人遇到患难，有神可以依靠，虽然身处患难，却不惊慌失措。但没有信主的人就得不到这些怜悯与帮助了。他们在极大的艰难痛苦中，只有伤心流泪，忧愁绝望，以致许多人在黑暗的绝境中选择自杀来面对生命，结束一切。神是相信他的人的避难所、力量，以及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相信他的人遇到艰苦试炼，可以躲藏在他里面。这是全世界最坚固的避难所，任凭外面的强风劲雨吹打袭击，仍旧屹立不摇。神还是困苦的人最大的力量，更是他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，任何时间都可以呼求他施恩援助。我不是从小信主的人，待在外邦世界34年，太清楚一个没有神的人是多么可怜、灰暗、忧伤与痛苦。没有神的世界是一个没有希望的深渊，再怎么样我都不愿意回到那里去。从小身体就不好的我，13岁就开始严重头痛了。有一天，妈妈带我看完医生，就在站牌等公车回家时，阵阵凉风袭来，更觉凄凉绝望。从来没有任何宗教信仰的我，孤单痛苦中，就在内心呼求我从来不认识的神说：神啊，如果我不能健康起来，能否让我早点死掉，以免带给我那贫寒的家庭负担。这就是一个没有神的人面对患难时的悲哀无助。都是40几年前的往事了，却又好似昨日刚过的事情一样，历历在目。我想我的家庭若早已信主，一切就不一样了。如果我们是信主的家庭，虽然病痛当前，我必不至如此孤单无助、彷徨无依，因为神会成为我坚固的避难所、力量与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。但走过这一切，依然满心感谢神。虽然我的祖先从不认识神，但神却在全世界70几亿人口中拣选了我，还有我的亲人来信主。这完全是我们不配得的洪恩，神却白白地给了我们。也因我在外邦的世界待过，分外珍惜这份得来不易的信仰。诚愿亲爱的读者也都能得到这份浩大恩典。